绝对不要打大只的那一只。我说真的，绝对不要打大只的那一只。这里会比较好走吗？干都一样啊。不过唯一不同的是可以往下走。三小啦，没关系。我们来稍微窥探一下这里怎么过哦。妈的！我们大概走完一轮，我们再传回去，大概知道怎么走，就不会再失误了。钱都打到8000了，对啊，我都打到8000了，我先把他打死。搞不好之后就可以直接这样过去，走这里是吧？哦，走这边就会到王后花园了。打大字会他的蛋蛋会爆了你的菊花。我可以先来清怪嘛？等一下应该不会再出现了啊、哦。先来清怪哈，来清一下，清一下。妈，等下就不要给我再出来了。这边也清一清。直播老头表示生气，对啊。三七七，我觉得我的心好累。然后还要对付这该死的飞天螳螂，先把你杀了再说。所以说这里要怎么过呢？往上走，上面又没路。左边跳下来到底也没路可以走，等一下他那里怎么过去的、啊？这里爬上去了吗？这里怎么过啊？哦，这边我要先解开，对不对？不然等一下我自己这边也很难走。好，我先尝试的把这里解开一下好了。我来解。欸、不对啊，啊走这里啊，还绕一大圈真麻烦。上面有拉杆啊，我们先把那个打通之后，我们之后就很好解了。顺便来清一下这边讨厌的怪，减少一下容错率啊！好，我们现在来减少一下容错率。干，老师，这个已经打过了。如果走这里的话，拿着花走这里根本是找死啊！拿花走这里绝对是找死，作死的行为。我为什么要绕回来的呢？我是白痴吗？走这里就好了是吧？不对啊，往左边、往右边走才对啊！我开玩笑，这游戏好难哦。它难是难在这个任务难啊，其他的我觉得倒还好。我刚刚都很一派轻松，你知道吗？就这个最难，很烦。好，到了这里之后，冲过去。安安你好，干！
然后从那边走上去，是这样吧？对。而我们上次好像是这里也是卡很久嘛。这边好像也是隶属螳螂村的一种哦，隶属螳螂村的其中一个地形。光是墙都快死了。对啊，如果我带花过来，根本是早死啊！那上面那扇门一定要开啦，还好有及早发现。上面啊，在最上面啊，还好有提早发现，不然的话，我等一下带花过来，我跟你讲，我绝对又会再失败一次，马上是哭给你看啊！送花任务，该死的送花狗任务，就这里啦。哎呦呀！开门了，有墨油。那、啊、上面有什么？稍微看一下好了。哦，好像是吸能量的东西。我觉得我等一下再来好了啦。种花任务结束，我们再开始探索这个地方。好了，这个打开了之后，我们那时候来，我们就可以直接绕道而行，从左边走，再跳下来就过了。没关系啊，至少我们这一趟没有白去啊。至少把那个开关打开，可以直接走捷径了。对，重点是还不能受伤，就知道这到底是多么磕巴了吧？刚刚那一堆水母真的是搞到我压力超大的。这些怪应该不会复活吧？哦，还好，怪没复活，还不能受伤。白色的蟑螂老超，没关系，我现在这趟有点熟练了，应该是有办法，只是还要再稍微细心一点啊，必须稍微细心一点才行。而且路上的怪也清的差不多了，我倒觉得应该是不会再出现。哦，好吵哦！我了解。不知道该不该讲完成之后，就是空虚。我觉得至少是完成了啦。哇，怪也都清的差不多了，应该是不会再来了吧。不要给我突然来出个程咬金就好啦。看这边都没有怪，对不对？都没有怪耶，太好了！一路往上顶，顶绝顶升天。哦，这边好像就有一点了。好，这里也没有，太好了。大概就是水母那边比较危险，水母我没有全部清完。差一点，啊，就是这里，想干什么东西啊？不要弄我，我会生气气哦。我现在超紧绷的。为什么这些小怪会生出来啊？不了解。大怪都不会生小怪，但还来啊？
然后再往下走，经过迷雾峡谷。迷雾峡谷这边，因为小怪爱我，我不要他爱我，我不爱他。哎，这边，我这次绝对会过了啊！要相信我，这次绝对过。雷姆会复活、哦。哎、欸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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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走这里，走这里。我应该，我刚刚是走下面那个档案室，对不对？没有错的话，应该是啊。直接这样走就好了。我刚刚在档案室受伤的嘛，对吧？好，我了解了。档案室那个头没看到那个该死的水母被挡住了。好，就这里。好，一切安然度过。危险哦！哎呦，干，差点碰到，吓死我的毛毛了！哎呦，吓死宝宝了，吓死宝宝了！快过，快过了，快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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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！这边怪我刚刚都清过了吧？怎么还复活呢？这样不优啊！还有这些怪对我造成不了任何威胁啊！啊，这好恐怖哦！到这里来，到这里来了！哦，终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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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往下嘛，对不对？我们先看一下下面长什么样子。往下，往下看。看这边也不能受伤。啊、哦！我终于活啊、哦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啊、哦！终于，太开心了！然后不要洗屏啊！然后呢？就这样子，我送的花给你了，你什么东西都没有给我。好，我可以回去了吧？可以领奖了吗？我送花了呢，领奖啦！他会给我什么东西啊？反正我已经解完了。超累。雷梅，抓到了吗？真的吗？我以为这世界残酷难以抵抗，但陌生人，你有一颗怜悯之心，那样的心让我的爱人也能了解我的心意。即使经过千年万年，对吗？陌生人，这种悲痛可以结束吗？我可以解脱吗？哦，亲爱的，我也可以解脱啦。去吧，超度的意思吗？他麻痹，干，帮你解这解那么久，你居然回我一句他麻痹？你才他麻痹，你全家都他麻痹，气死我了。
好了，你终于可以升天了。我发誓，我再也不要接你这狗任务。结束。终于啊！好啦，好累哦。怎么这么累啊？哎呀，你也太累了吧！解完他居然回我他妈逼！你也知道我多辛苦，你居然回我他妈逼！当好人总，我觉得当好人总是吃亏耶，我以后当坏人好了。所以说要黑冲的那个点在哪里啊？我想一下、哦、我们那个王后站王后花园还有很多地方没有去过嘛。我们先不要管黑冲好了，我想要去看一下皇后花园那里有什么鬼东西，这可以进去吗？不行。皇后花园，那个雷火哥哥不要再洗那个表情符号了啊！如果你在洗表情符号，不要怪我，我直接停权你哦。哇，复活了，复活了。砸死棺材哦！让我看一下我精髓多少了，1299。没关系啊，如果那个雷火再洗，我就直接封锁了。哎、欸，我们这样可以搭电车嘞！哦，我们这一个终于可以使用多重了。实在太开心了！我干嘛走这里？我多重就可以用了。看，突然觉得豁然开朗，豁然开朗啊！想都没有想过，我把我这个经历千辛万苦的这个花送到你男朋友的面前。你居然回我他妈逼！铁柱，这样不优啊！他妈逼，做人不可以这样子啊！他妈逼！哎，不过给我了一个面具碎片，代价也太大了吧？这个代价我承受不起啊，大哥。有没有要给1200灵魂啊？我不是给了吗？现在是1500哎。我们刚刚是上面明明就还可以走，这后来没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走上面。不想看啊，那就不要看啊，没有人逼你哦。爱死，有人爱你，没有开玩笑的，不要当真。下面、欸，我看一下啊、喔，下面是不是有个洞啊？刚没有注意看哎、欸，这里是哪里啊？哦，这里需要黑冲 ，nice， 第一个使用黑冲从这里来，从你我做起，终于黑冲有它的用途在了哈，不单单就只是这样子冲刺而已。发生什么事啊？喂！原来是个埋伏啊！又来了！花拳绣腿，怎么了？哇！叛徒酋长，酋长不要啊！酋长。酋长不要啊！硬 A 把 A 掉了，结束了。嗯，啊，爆了之后什么东西都没有给我。玩过吃的教条吗？
刺客教条哦，之前玩过啊，可是它后面的那些系列作，我觉得大同小异耶，所以说有点无聊，说真的。哦，原来是往这边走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白白的东西，哇，好多尸体哦！哦，你是谁？吸一下，保护。哦，直接进去这个长得像屁眼的东西。哇哦，这里感觉好酷哦，好像飞船的那种感觉。啊，那个飞行船的一个那个什么飞行舱有没有？哎、欸。是你，哇，眼睛好可爱哦、喔，白女士，好好好简便啊、喔，白女士，啊，有虫来了，他千里迢迢找到我，是来寻求我的帮助的吗？还是冥冥之中来到了与自己息息相关的地方？真者，你是我等待已久的真者，不，这么说也并不准确。像你这样的真者，我也等待已久了。我有一个保管已久的礼物，一直想送给你这样的虫。这是其中一半。当它合而为一时，会获得强大的力量，在未来的道路上一定会需要的东西。可哇伊呢？哦，卡哇伊。哇，你居然大了一坨屎在地上。这是什么？白色碎片，我大概知道这是什么东西了。这个气味，难道有其他虫陪你一起来吗？是你吗？奥格瑞姆，我是威武的骑士，我看不见你，时间模糊了我的双眼，使我难以看见，即使你洪亮的声音也传不到耳中，我只能感受到这个小家伙，也许是因为他拥有我的一部分，在一片迷离的世界中，他是如此的清晰。啊，但天哪、啊！那股强烈的气味让我想起了种种欢乐的回忆。相比在废墟里坚持的日子，我们一起度过的时光虽然短暂，但那段时光是多么的灿烂。感谢你来看我，虽然只能看到我有点落魄的样子。可以把你吃掉吗？所以他能涌入心灵，他能进入心灵，那么封印必毁在他的钉剑之下。好，所以说他这个是一半的面具嘛？哎，他怎么没有显示啊？他居然显示在这里啊！这是容器吧？不是吧？面具在哪里啊？啊，在这里。这个应该是真结局用的啦，我没意外，这应该是真结局。哎呦，靠！要吓一跳。白夫人翻中，越翻译越翻越越看越奇怪，我要直翻啦、啊。变白夫人了 ，Yes， 他喜欢老头的屁味，老头那个真正的女友没有了，我的女友这么大只，我哪受得了啊？这样我就没有办法满足他了，我无法满足他，我会觉得很过意不去的。哎呀！喷什么喷？人王啊，之后再说吧。我好多游戏都没有玩、欸，来不及玩。老头，昨天梦到你，真的假的？梦到我什么？梦到你抖内我吗？我现在最近快穷死了，你知道吗？哎、欸，这里可以上去哦。左边有没有路啊？欸、左边有路，右边也有路、欸，先往左边走好了。Fuck you！ 我决定先走这里了。哦，原来我们到滤镜了、哦。滤镜的哪一条路啊？欸、这里没有标记耶、欸。哦，我看到了。为什么是从上面啊？哦，捷径来着的、啊。很好很好，又一个新的捷径了。我们来收集一下这个东西吧。
哇哇哇哇哇，很多很多。接下来就走回去就可以了。哦，结束了。通通拿去做基金，神圣的记忆，光荣的灵魂，结束。Boss 纳漏了剧情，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头安安，哎、欸，你好，第一次看直播，你好，你好。所以说，那些触手其实是白女士的，应该是吧？那堆触手是白女士身上长出去的。我梦到老头的女友是白夫人，最好是齁，在那边。好，这一步这样跳。我听到毛毛虫的声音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啊，冲过头！哎呀，虫子！呀，刹车不及哎，撞墙哎！喵，听到声音了啦！这个啊，真七七哦！有了吗？这里一只啊，这样到底收集了几只了、啊？靠北，这可不可以打掉啊？好像不行的样子、欸。哇，要死了！我一世英名，难道要死在这里了吗？结束。然后这边也没有椅子可以附，干，我真的要挂掉了，没得跟你开玩笑。安安你好，没跟那个 NPC 说完三次，他不会出现在叛徒王那里。你是说什么意思啊？哪一个 NPC？ 你是说那个姐姐吗？那个姐姐，我记得我跟她说超过三次话了、啊。叛徒王，你讲应该是虚空骑士吧？这边我解过了、啊，这边解过了。老头不行，可拍科学类的吗？勉强吧，这可能对我来说太勉强了。哇，我死啦！
等一下，他从这么远的地方，好远啊！我想一下我怎么走，我就直接用油臭蛋直接弄回来就好了，真麻烦。嘴手会抖，现在还好。有一个大锤胖妹 NPC， 那个不是在滤镜吗？我遇过一次哎、欸，大锤胖妹那个我遇过一次而已啊。叛徒王是去白女士那个那的 boss， 可叛徒王还没出现啊。你说那个坟墓那个叛徒王哦？为什么不在 Twitch 上面开啊？啊 ，Twitch 就没 Twitch 我就没什么在经营啊，所以我都来这里啊。我妈木多大？哇，知道嘞，嘞嘞噜巴嘞噜哇！通通都给我吧，好多钱哦、啊！刚刚螳螂。艾之塔有去了吗？之前去过啊，但是没什么反应啊。之前去过啊。难道要我再去一次艾之塔？啪啪啪吗？好，拜拜拜拜。这里哦。是谁啊？这么的激动。哦，原来是拿虫子的，不是黑葱，是拿来拿虫的。八路，看我多一只哎，我们还差一只虫，哎、欸，要死了。所以说我们右边那里也走过了，上面也走过啊，我们还有这边的正上方没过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这个也还没解，顺便解一下好了。快破关了吗？基本上还在找，应该不是说快破关了，应该是说在补齐那个完成度啊。现在剩下都是在补啊，都在补完成度啊。而且还没有破真结局啊！我想要等我百分之百之后呢，再来破真结局。差一点掉下来，要重走，完事了。可以上去吗？也可以。阿奇。哇！气死我了，要重走一遍了，干！吃大补丸，哎、欸，对，我忘记补血，不补等一下就 GG 了。安安你好，斗阵配老头，啊，在打斗阵啊，呵呵。好、哦，这是解完的意思吗？好，拜拜拜拜，累就休息啊，到时候看记录档啊，没差啦。跑屁哦、喔！这些感觉都是贵族，在身体需要休息的时候，硬操本来就体力透支。其实他这样说没有错啦，本来就是啊。就是你累的时候，
你累的时候，本来如果硬吃那个的话，的确是伤身体啦。因为他是在看怎么突然跑出来。救命！救命！因为他是在让你硬撑你的体力啊！看，满满的陷阱哎、欸！原来这里是其他隐藏通道、啊、哦，原来是拿碎片的、啊，拆一个，拆一个。我以为我就要见不到明天的太阳，就是这个黑虫。过了。哇，该不会要跟你敲吧？不要吧，大哥。我还没准备好哎、欸。你千里迢迢来这里，只可惜要死在这个边缘了。不必废话，我已经听过成千上万像你这样的虫的空话了。你的骄傲，你的渴望，你的绝望，等我击倒你的时候，统统都带走吧。举起你的武器，然后和之前那些来的虫子一起死吧。战士之梦。莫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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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莫打。等一下怎么打、啊？哎、欸，我没有存档啊，我还没存档啊。没有，没有 ，my。哇哇哇哇哇！哦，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。都已经成为灵魂了。又开始，又开始。Bill my 阿干。Oh my god. Oh my god. Oh my god.我只有啊，我来不及了，死定了。趁现在。哦，还好，还好，还好。他这样根本打不到他，你知道吗？杀了我！你攻伤啊？人补一格。快吧，杀了我！我靠，两个盾了，这样不行啊！太多了吧！等下一轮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趁现在。别急，别急！哇哇哇哇哇哇！哦，好险，差点要死了。Man， 我从来没有在战斗中被击败过。我能看到自己在那里沉睡着。我藏在这里多久了？在这世界的边缘，没有东西能找到我，除了你。战士、骑士、国王，甚至时间本身，他们都无权支配我。只有你，你是黑暗，来吞噬我吧。好，我把你吃掉哦。结束他了。调查战士的尸体旁边一把钉剑，可以拿吗？看来是不行的。所以说我是来支配他的，就是了。就这样子，黑冲过来是来拿他的精髓。我们现在多少精髓了？1700了吗？1600，1700才可以再去找那个大大。好，我们走。
然后看一下啊，已经 没有站可以走了，那就是这里了。现在才九点，还不是深夜台，不好意思。我实在很不想来这儿啊，但是非得来不可了，各位。可是我想跟你们一起聊，什么东西算了？没有啊，这种东西现在跟你讲，你应该也不太懂吧？如果要我明讲的话，就是，可以改变你的生理需求啊，可以换的不用手，就这样子，这么简单。哦，原来黑冲可以这样做、哦，原来如此。干，这样我会被玩死哎、欸！这也太短了吧？这是故意的吧？要用黑冲？嘎，会死掉啊！这什么东西？对风暗影。新的徽章哎、欸，耗两格，包含着暗影转变成致命武器的禁术。当使用这个暗影冲刺时，佩戴者身体会锐利变成伤。哦，所以说暗冲变得是有伤害性的、哦，哎、欸，好酷哦！啊，就为了拿这个这样子，好，我知道了，至少拿了一个徽章嘛，是吧？那这边有没有虫虫啊？没有虫虫。啊，我要怎么回去？苦恼了啊，都没有听到虫虫的声音。这游戏叫什么？虚空骑士啊。哎，看见了恐怖的东西。哦，有声音，跟他讲话有声音。耶哇！发生什么事了？我到底得到了什么？哦，这个吗？哦，所以说是拿图鉴而已是吧？老头，八千年没见了。嗨，你好，初次见面。哦，八千年就是初次见面的。没有啦，随便讲啦。好、哦，我知道这个虫虫，哎、欸，他们被感染了、欸。他们之前不是在活蹦乱跳的吗？那时候他们的这些家伙还攻击我，现在全部都被感染了，燃烧啊！他们也被感染了。嗯，没路了。哎、欸，哪里个？这里没有路。Hello， excuse me， 我就走错边了。啊，难过，那么辛苦来这里干嘛？那边的门还没打开。原来要从对面开门 ，I hate you。那我只好再绕远路去王国，往后那个绕远路去王后站的、啊。我在讲话。哎呦，你是谁啊？古？哈哈！干超好笑，这是什么？哎、欸，我第一次遇到、欸，哎。你在说啥？
父母让虫们成了奴隶，直到多年后王国沦陷，躯壳也许会化作尘土，但蘑菇先生不会不断适应。有个成就是十小时内100%，有点难哎、欸，要拿徽章才能听得懂说什么。章鱼哥的感觉。那我有那个徽章吗？香菇徽章我有吗？我好像没有那个香菇徽章的样子、啊。我什么？我摸给摸摸？我摸死，吵死了！标准的难受想哭。你是难受香菇吗？难受香菇奖，就这样子颁给你了。蘑菇先生是你，徽章都拿到了才会100%吗？好像还有其他东西才100%，这个我也是过不去耶、欸。为什么？我不是已经可以下水了吗？不行哎、欸。算了，还是拿不到那个面具。哦，在这边啊，原来在这啊，这么简单呢，我居然都不知道。耶！哦，上面啊，抱歉，对不起，你们一定觉得我是八七，这边啊，哎呦，硬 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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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流，老罗大大，我看78年了，哦，87年了、哦，也看太久了吧。哇！爱之药，我们成为一体。耶、yeah, ！我们可以去看色色的东西了。有啥避暑的哦？阿斯，让我看看。啊！发生啥事？全部都是标本哎、欸，这些家伙。我还被咬。啊！收藏家。哇！怎么跟我想的不一样？哎、欸，你。哇哇哇哇！为什么你是黑黑的？你到底是虫还是人啊？你这家伙是虫还是人？他动作好好笑、哦。而且我发现那个战斗背景音乐怪怪的，好像专门为他设置的。啊、他抓超多虫虫的、欸，
直接臭虫滚！超级笑声，去了。我想说，如果那时候用梦丁剑打他会怎样？把他杀掉了。哎，原来在这里。哎，不对，有鬼哦，这两只。哦，正常的。哎，全部救完了。哎，那边有一只死掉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哦，是什么？收藏家的地图，右重门的位置，按一下。我来看一下所有幼虫们的位置。没有啊，哪里有幼虫们的位置？哦，看到了，它显示绿色的绿色的豆豆啦。原来我还有这么多没有找哦。哦，这个的下面有一个，然后这边的下面有两个。好，去收集一下。看到了啦，洗吧，也太酷了吧！这个蜂巢，哎、欸，我第一次来这里、欸，酷哦！第一次到了这么屌的地方，哇，你看起来也蛮屌的，被射成蜂窝，哇，然后打死一堆蜂，蜜蜂跑出来。各位，我们找到了，在这里啊。永远都有新的地图，源源不绝，玩不完的。然后又有这可以搞了，哇！这虾米，对，新的敌人，超隐藏，真的，谁会知道啊？应该是说不认真看的人不会知道这些东西啊。对啊，还用岩石挡住啊，太夸张了。呜，又看到你了，怕怕的。哎，不要这样子。我不知道要怎么对付说、欸、我都已经一万多块了，你看太扯太扯了。还有蛮多密道没有打通的哦，100%了还是有很多条没进去啊，实在是太隐秘了。我敢保证这里一定有王。出口欸，居然这有出口。哦，好肥哦。哇，好笑好笑。哎、欸，去哪了、啊？啊，不要！哦，不要！哇，多厉害呢！这么会！其实我们都可以先拿这边的虫。应该在这边了，王可能是大蜜蜂，一定的，蜂后吧，对啊，原来这里是出口，好，我懂了。
原来只是个出口。看来是要往上走了。哦，不是这么好对付啊，都乱飞乱飞的，要救多少虫虫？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哎、欸。大只的蜜蜂怎么那么有喜感？我就觉得蛮可爱的啊，可是就太胖了，不喜欢。好多钱哦、喔。然后这里就居然是死路一条，我天啊！老头好无语哦，还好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这边根本就赚钱房嘛。对啊，欸，怎么听到奇怪的声音？哦，是你。所以说我杀了这么多草，哎、欸、啊，这里怎么过去？给过一下啊，这边吗？各种过不去耶、欸，这是回头路，算我留下来想办法。那赚了也没用啊，对啊，没屁用啊，又花不到。到底可不可以玩手机版麦块啊？我没有打算要玩的意思啊。撞屁啊！死胖子！虽然我也是死胖子啊，对不起，不应该这样子抨击同类的。我的错，要让大蜜蜂撞他啊！原来如此，等一下来试试看。打 boss 喽！请听，小家伙，我知道你的目的。丰厚维斯帕，如果你试图了解你的过去，那么要知道，我不是你要找的王后，她是为你的本职承担着责任的苍白生物。虽然这个蜂巢存在于圣巢内，但我们与她意欲永存的作为毫无关系。啊，所以呢？反抗大自然是愚蠢的，那我可以把你吃掉吗？拜，我们把蜂后克掉了，我们把蜂后给吃了。I'm sorry。检查，蜂巢之血。